今天带你们看看，今日份赶海途中又意外抓到了什么大货，竟惹得全家人哭笑不得。老子们，昨天下了一宿的大雨，刮了一宿的大风。按照老规律，大风大雨过后必有大潮。南瞅瞅金小天儿，嘎嘎一瓦死啊！咱们大部队继续出发，前往前面那片海去赶海去。奶奶啊，今儿个大考，大事不能少。真的啊，咱们带上张狗老子们，火速前往前面那片海。现在潮水还没退出来，你看老太太，妈，你上哪去捡？我上撵吧去。丽莎，你上哪？整个海头哈，遍布全部是阿家人。刚来海边，你瞅瞅，俺大叔太红眼了，拿这个小票子上这边去捡了，上面大师应该挺多的。一会儿咱们准备登艇了啊，陆地已经现在不能满足我了。俺大叔摇着他的小橹过来了啊，我灵不灵巧？哎呀妈呀，厉不厉害？捡儿这么老些了，哎呀妈呀！你瞅瞅这片礁石哈，因为不要条船帆是上不来的。哎呦我那些海螺，老子们凸起的全是给人肚了的。这边有几个大片丁，都是巨无霸级别。这片礁石上的螺还大，这个缝里全都是，怪不得你俺大叔捡儿那么老些，好难印。俺大叔来吃，俺大叔早早就出来摇橹开始捡小波了。今天的风浪还是蛮大的，我跟咱家老子们拍个视频哈也挺不容易的。你看看我这个腿就在江上，要不然小票我看他跑了，你得固定，你还得拿手机举着，你们才能看到这个景象，要不然的话我就随着小票就跑了。本打算在这个礁石上多捡点大货，但是由于今天的风浪太大了，大叔说为了安全起见，还是提前给我送上岸吧。不懂水性的人，老子们啊，千万别距离这个岸边这么远。看没看到礁石上已经拍出这个浪花了？今天的风和浪真的不小，咱们火速找个安全地带。这边的浪太大，这不是丽莎吗？偶遇丽莎了！哎呀妈呀，丽莎，我上一顿大江，你看我捡了多少螺？你看我不入不去了，老子们，你离啥还没早捡，我就刮大票了，我怕大票跑了，今天有风有浪，刺激。咱就这么学吧，难说楠楠天天赶海，为什么那么激动？俺屯里一共10户8户，老子们，今天你们能看到的全部都在岸边赶海了。你就说我捡个螺激不激动？人家比俺们来的还随机。今天按常理来说的话啊，是应该有大潮的，但是风太大了，全部把这个浪给拍回来了，所以说就导致今天的潮水没退下去。要不然按照昨天那个天气来说话，今天活能老了。在这边看到没，老子们，有好几个词句在这儿。这个时候咱们就要派遣出咱们家的核潜艇了，哈哈，手动摇橹核潜艇。捡点波了，容不容易你就是学吧。哇塞，好厉害啊！你看这大刺波了能有多新鲜？哎呀妈，老子们，你看看，哇塞，哇塞，抓到一个大乌贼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哇塞，哈哈，今天的大货它还在喷墨，太厉害了！哎呦妈，丽莎弟弟，老有意思了，老子们，赶海难在这么些年。妈，它咬人，它咬人，快点跟着我呢！它咬了丽莎一口。你看给丽莎咬的这个东西哈，还有咬人，咬个大口。仔细让你们看一看，这就是新鲜的大乌贼。妈，你还想来咬我一口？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拍你！哈哈，大货大货，别让它死了，大家随着咬吧。熊样还是个文化人儿。哎呀妈，说话呢，片丁都裸露出来了，潮水往下退了。哇，好多呀！活汛潮，退潮快，涨潮也快。你看，退多少些？耳鼻老子们，今天又是发财的一天呢，老子们，片丁怪厚了，超级巨无霸大片丁，一把把的。再往这边看。哎呀妈呀，大片丁啊！还没看到这边老子们老逼片丁螺了吗？考考你们的眼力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、10个、11个，妈，一窝老了！
而且都是这些大的片丁，这个缝隙里全是。哎呀妈，老子们，今儿就管多了，有一把，这边有一把。妈，丽莎，这是，哎呦我的妈呀，有俩鞋溜。丽莎，这是不是玉石啊？有点像，不要。继续接片丁，看，还不小嘞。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妈呀，退潮了。赶海老快了，1个小时已经过去了，退潮了。你看老谢，全浮出来了。哎呦妈呀，丽莎，它出来了，我看到了。你们可能看的不明显，看，摸，赶快赶快！我摸到了，我全都摸到了。有一把。哇哦，宝贝，你在这里呀。有2个。为了不辜负今天来的那么早，趁着涨潮之前，能捡多少咱捡多少。这一整片叫俺们吐溜个差不多了。丽莎捡了小半块，你看看，楠楠还捡这么些了。我们现在准备啊，喂，回过头和俺老妈会合，给她看看我们抓到的惊喜。每次要去找老太太之前，总能发现大货。俺家老太太就自带彩云，你看，3个对不对？哎呦我。你看我看到个什么？哎呀，我看到个大紫。这个乌贼也太能活了，我赶海都回来了，它还在那儿活呢。爸爸，你看这什么？我们抓到个大乌贼耶！爸爸，那边捡东西捡的多吗？么？哑巴捡不少。你看看，你还捡好几个大紫。看到了，看到了，老姊妹们，老太太在这儿。哎呀妈呀，矿里东西还没搜中。妈妈，你猜我们赶海赶到了什么？我们抓条大乌鱼。挺大的吗？不太大，还行。看。老姊妹们，带你们看看俺们今日份总收获。发财了，老姊妹们！你看看这一大帮斗螺。丽莎。我今天给你抓个小宠物，开心吗？开心。爸爸，开心吗？把今日份所有的海螺全部卖掉之后，咱们就准备回家做饭了。一提就喜无大洋，今天有朋自远方来啊，带咱看看老爸老妈做的一桌饭菜，真不赖儿。这边还有啊，还有大生蚝没出锅呢，正在锅里蒸呢。咱就是学这个生蚝大不大，肥不肥？楠楠说的顶盖肥，你看，煮完了之后。我的妈，这壳多大，肉多大？老姊妹，你尝一个，俺岛里大特色大生蚝，你看看，顶盖肥。流鲜，流鲜啊，流鲜。妈老热情了，妈妈必须挑个肥的给老姊妹们。太好了，感谢阿姨。尝一个啊，我就这么吃了。哎呦，拉丝儿，流鲜。